我们可以发现到呢，有一些工作或者有一些事情呢，为什么有一些人他们就是不要去做呢？来，现在我们就来探讨一下了。有一些事情他们没有去做的话呢，基本上来讲说呢，我把它归纳成为两大原因。第一个原因呢，就是不能做；第二个原因呢，就是不想做。现在我们先来看一下了，所谓的不能做是什么意思呢？也就是说呢，如果这件事情呢，一旦它去进行之后呢，它所能够得到的一个后遗症，或者所得到的一个结果呢，是他不想看到的，或者那个结果呢，会造成他本身的一个损失，所以他就觉得不能去做。也就是说呢，今天比如讲了，我们今天告诉对方说，哎，这一笔生意的话呢，其实你可以瞒着你的伙伴呢，去把它抢回来的啊，只要你能够抢到这笔生意的话呢，你能够赚到的钱会比你合伙所赚到的钱呢会是更多。哎，这个时候我们就开始去考量了，我们要不要去抢那一笔生意呢？也许客户也允许或者也觉得可以把这笔生意呢交给你去做，但是这个时候呢，你可能就在考量了你跟伙伴之间的一个合作，你不想破坏这段关系，也希望常做常有嘛。而且再加上呢，跟伙伴一起合作，原本这笔生意是彼此之间一起去分这一个所赚到的盈利了，现在你私下自己来接这一笔生意的话呢，也许这样子的情况底下，虽然你赚的比较多，但是呢，你就破坏了这一个所谓合作之间的一个协议，也因此可能造成了你跟伙伴之间呢有一个不好的一个关系。除非你已经打算不要跟对方再次的合伙，不要再次的合作了，要不然的话呢，你一旦去接了这笔生意的时候，有可能你的伙伴就会不高兴，也有可能也因此而拆伙了。所以呢，这个东西是你不能做的啊，因为你一做了之后呢，有可能会造成很严重的一个结果。那么当然了，不能做有很多可能性，也是你内心里面所出现的一种感觉，叫做不敢做。为什么不敢做呢？其实很多时候啊，我们讲，哎呀，接生意而已嘛，你不说我不说不是可以咯？但是很多时候呢，我们就很担心啊，第三者可能会将这个事情呢传到对方的耳里啊，所以也因此呢，你内心里面就出现了一种恐惧，担心这件事情呢始终啊，纸是包不住火的，你会觉得你不敢去做啊，你不敢越界，你不敢去犯规啊，这些情况底下呢，就是让你本身觉得你不能做的一些事情了。所以另外一个情况呢，就是呢，你不想做了。那什么叫做不想做呢？今天有很多东西呢，可能你在内心里面觉得说，哎，我就算做了，对我也没有很大的帮助，或者这件事情呢，我就是可能对事或者对人，你产生了一种不爽或者不约的一种感觉，你会觉得说，我为什么要去帮他？我为什么要做这件事情呢？所以你内心里面有出现了一个可能对自己来说呢，一种限制吧。你就不想去经营这件事情或者去做这件事情。就好像有的时候呢，你可能收到一个订单，这个订单里头呢，可能客户一直跟你减价，减到你感觉到有一点点被压得喘不过气了，你心里对这个客户呢是有一点点的不满意啊，可能也极之不满吧，因为你可能已经觉得说，哎呀，赚他的就是那么一点点，还要受他的气吧啊。结果呢，当客户在跟你做这个订货的时候呢，你心里就有一个盘算了，哎，这个客户不做也罢嘛，哈、啊，那这种客户的话呢，就算做了也没有赚多少钱啊，还可能要求退货呢，可能是血本无归啊，倒不如呢就把一刀砍掉，不要做这种客户群。所以这个情况底下，一旦你出现这种想法的话呢，这个客户对你有任何的要求，或者对你有这一个可能说在这里减价也好，就算不减价都好呢，你心里面都有一种可能对他有不爽的感觉，你觉得你不想再跟他再一次的有这种交涉这种交易了。所以呢，就算对方给你一个觉得，哎，你觉得有利可图的一些计划都好呢，你开始在心里面就会开始计算了，哎呀，现在有利可图，未来可能也会出现呢让对方一直压价，让自己感觉到不爽的一种感觉，所以你内心就出现了不想做，而因此不去做啊。到最后呢，可能这一个关系或者这一笔生意呢，你就没有办法再继续下去了。所以今天在做任何事情都好呢，我们一定要了解说，到底这件事情呢，是你不敢做呢，还是你不想做？当然有很多东西呢，很多人想说，哎呀，可能他做不到呢，或者是能力方面呢，其实各位啊，能力不是阻止着你本身是否能够将一件事情做得成功与否，
当然，今天你的能力绝对会带来一定的那个影响，而让这一个事情呢，是否是快速完成，或者做得更加的完美。但是呢，能不能做是其次，想不想做那个才是重要啊。而且你有没有去做，你敢不敢做也是很重要的一个元素啊。所以有很多时候呢，我们才听到一句话，成功不是你能不能的问题，是你要不要的问题。有很多人是不要去做，所以呢，基本上来讲说呢，就算再简单的事，他也没有办法去进行的，或者甚至不去进行的。所以呢，我们本身一定要去了解说，今天针对一件事情的话呢，哪怕它是简单的，但是你内心一旦出现不想的情况底下呢，你可能就不会去行动，你可能就不会往这方面呢去努力，到最后呢，这件事情就会不了了之了。